正常人的世界跟疯子的世界其实有什么分别呢？贴心是我的未婚妻，在筹备婚礼的时候遇上了交通意外，之后贴心就拥有了一种传统医学难以解释的能力，被认为是患上了精神病。为了给贴心洗脱嫌疑，我们跟精神科医生李淑慧合作，利用贴心的能力去处理一些棘手的案例。正因为这样，让我有机会去接触精神病人的世界。我渐渐发现他们的世界跟我以往所想象有很大的区别。这是你们第三个目标。他杀过人？跟其他的病人相比，这个病人的病情严重很多。可他的长相一点都不像。不像是杀过人是吧？精神病患之所以这么难处理，就是因为他们表里不一，外表看不出什么问题。他的名字叫三号。这不是他真名，这是他自己给自己取的外号。为什么给自己取一个外号叫三号？这也是我希望你们能找出这件事情的原因。三号很文静，很内向，相对的话也特别少。那他为什么要杀人？要不我告诉你他杀的是什么人好了。什么人？他杀的是他在马来西亚同居一年的女朋友。在三号潜回来被警方拘捕后，来我这边做检查的时候，我是第一个跟他接触的医生。这是当晚的录像。你好。你好。你叫什么名字？档案上面写着呢，不过我不想你叫我那个名字。那你想我叫你什么名字？三号。你可以叫我三号。有什么特殊的意思吗？有。不过我没必要告诉你。那你为什么要杀死你的女朋友？不是我杀的。那谁杀的？是我哥哥杀的。他一直不喜欢我女朋友，于是他找了个机会杀了我女朋友。你哥为什么不喜欢他？可能他只是想保护我。你女朋友对你不好吗？不是他的问题，其实全都是我的问题。你可以告诉我吗？可以，不过你要首先答应我一个条件。嗯。那你跟我讲一下三只小猪的故事好吧？你是说童话故事里的三只小猪吗？嗯。很久以前，在森林里住了三只小猪。传说中到了晚上，狼会出来觅食，所以三只小猪要建房子来保护自己。猪大哥找了很多稻草，建了一个茅屋。猪二哥呢，找了很多木头，建了一个木屋。猪小弟搬了很多石头，建了一个石屋。有一天，大野狼出现了。大野狼先到了猪大哥的房子前，一吹就把猪大哥的茅屋给吹翻了。猪大哥就跑啊跑啊，跑到了猪二哥的木屋里。大野狼一把火就把木屋给烧了。猪大哥跟猪二哥就跑到猪小弟的食物里面躲起来。大野狼怎么推也推不动，最后无奈地离开了。从此以后，三只小猪过着幸福的日子。说完了。你可以走了。
你不是说我说了三只小猪的故事你就告诉我真相吗？对，我是答应过你，但是你说的根本就不是三只小猪的故事。那是什么？再见。我不明白。我也不明白。这不怪你们。我用了一年的时间，也不明白，当天三号讲话的内容到底有什么含义。那你之后还有跟他接触过吗？我有尝试去引他跟我讲，但是他拒绝了所有和我的沟通，甚至不愿意跟我见面。这样的确是有些棘手。所以我希望你跟天心能够让他愿意说出真心话，要不然就太迟了。为什么？三号进来的时候一直都很平静，平静到我们根本没有依据判断他是不是精神病患者。再过两个星期就是三号杀人案开庭的日子了，如果在那个之前我们还没有任何头绪的话，法院就会把他当成普通人接受法律的制裁。天心，你刚刚在视频里有没有看到什么？没有啊，我觉得这个人跟我之前见过的有点不同。有什么不同？我觉得他在刻意隐瞒一些事情，还隐瞒得很好。高凯，你怎么看？给我一点时间准备，我会想办法。那就拜托你们了。你呀，是不是有什么事情没有跟我说？我觉得弱了。什么东西弱？我觉得我看东西的能力弱了。真的吗？嗯。如果是以前，好像刚刚那个视频，我一定能看到很多东西。但是我刚刚什么都看不到。会不会是隔着荧幕的关系？如果看本人的话，应该会好一点吧。我也不知道。可是高凯，如果我真的看不到的话，表姐就不能把我拿证据了。那时候我就会像三号一样，被法庭给判罪了。有我在，什么都不用担心。你没看到我上次处理得很好吗？嗯。
喂，表姐，我找到三只小猪的秘密了。嗯。你们可以进去了。高凯，精神一点，不要让他感觉你处于下风。你好，我是高凯，他是天心。我听他们说，说你有我想听的故事，对吗？李医生有跟我说过，如果我把三只小猪的故事告诉你的话，你就会把真相说出来。这个承诺还生效吗？当然生效了，我已经等了一年了。你可以告诉我了。太好了，那我们可以坐下吗？坐。非常好。我准备好了。我看过你跟李医生的访谈记录，那个时候他曾跟你说过三只小猪的民间版，我相信那不是你想要听的，所以昨天晚上我搜索了一整晚，找到了一个，我相信肯定合你胃口。在1989年，两个美国作家写了一本书，如果把它翻译成中文的话，它应该叫做《三只小猪的真实故事》。有趣的是，他把三只小猪的故事做了极大的颠覆，原本是大反派的狼，却变成善良的正派，而原来被迫害的三只小猪却成了愚昧、不友善还有凶恶的代表。那两个作家想从他们这个故事里来为那个一直被误解的大野狼做一个彻底的大平反。中国人有句话，马行千里吃草，狼行千里吃肉，狼要觅食是天经地义、理所当然的事。这三只小猪的下场也是他们咎由自取，怪不了别人。三号，你想从我们口里听见的应该就是这个故事吧，而你想从故事里面告诉我们的，你就是那只被误解的大野狼。即使你杀了人，里面也一定大有文章，一定是以前那个伤害过你的人让你这一辈子也无法忘记。我说的没错吧？如果你把事情真相告诉我们的话，我向你保证，我跟天心会用尽全力来帮你。
我很喜欢你，真的很喜欢你。你白痴吗？你以为你随意找个这样的垃圾故事，就可以解决掉那个什么李医生一年都没有解决的问题啊？啊？你白痴啊？你低能啊？你有没有脑子？你是说，我说的版本，不是你想要听的？当然不是啊。不过我挺欣赏你的创意的。这样的话呢，不如我给你一点提示，我告诉你应该要怎么做。嗯，我要听到的是最原始的、最血淋淋的、最没污染的那个三只小猪啊！继续在这里等你，啊！我以为这个案例可以像过去的病人们破解得有如神助，可是我错了。三号的思维方式根本就出乎了我的意料之外，我辜负了表姐，也辜负了天心对我的信任，这一次。我彻底的失败了。很有信心，凭我跟表姐加上天心，一定可以解开眼前的谜团。